哇，大热天的好天气，这是苗栗南庄向天湖停车场。南边就是西社区原住民的商店，东边就是向天湖甲文物馆。咱有商店的后壁面甲伊行出来，这个通道直接通到停车场，佮敢若海关嘞。咱回停才来交关，咱顺着主要道路行，直直行是要去向天湖甲文物馆。咱爱偏正手边行，才有一个指示牌，咱家看一下。无唔对。要去光天高山、向天湖山，甲主要聚落，拢爱对遮行。这道路两边拢是悬大的柳杉林，互人一开始就有行入森林的感觉。行入聚落，看到倒手边有一个大心的皇帝水场，正手边是竹仔厝，居住环境真优雅，阁会使伫咧家己厝门口曝衫，差不多行750公尺。来到一个双车路口，你若直直行，会反时钟方向设一个落山离开向天湖。咱照这个指示牌正弯，差不多阁行50公尺，就到登山口啊。这是光天高山甲向天湖山共同的登山口，嘛会使甲三角湖山做伙连行。一踏入步道，就看到高甲青绿绿的大水塔，行差不多300公尺，来到第一个分车路。倒手边是沿着小姊妹直讲向天湖山，咱照路标指示继续向前行。有看到第一个救援号码，这条路线前半段拢是伫咧腰西，所以会经过足侪小溪流，若平原好行。上大的特色就是自头到尾沿路拢是美丽柳杉林。看到第2号救援号码，嘛阁看到小木桥，一只要特别提醒。这条路径定定适当蓝图，山友行路一定要特别细致。建议如果落过雨，就莫阁上山，因为冲连落雨后有2天的好天气，嘛是拍袂干。万一真的要硬冲，你就唔通对这边落山。这规座森林上大的特色，就是种满柳杉，沿路行来，互人感觉清新爽快。尤其日头正大，太阳光线照入来树林，光影交错。真是非常美丽壮观。看到第3号救援号码，佮看这平坦的路径森林，就知影阮还佮伫咧半山腰的山谷腰西，慢慢感受这森林予阮的恬静自在。人生上大的享受，莫过于沉浸在这无烦无恼的森林内。佮经过一班小木桥，看到一块大岩石，伫咧这平平的山腰，看来真突出。详细看，敢若有3地排做伙，嘛算是一种奇景。刷落来，佮看到真侪鸟巢蕨，也佮有透光绿的古柏乌啊，互人感觉规座森林充满绿意佮活力。看到第4号救援号码，这路下看起来嘛较结实。原来佮拄到小溪流啊！马上佮拄到一个，这班小桥只有结实2条小原木，那亲像就是咧训练你的平衡感。所以，阮着慢动作，慢慢啊行，爱注意这面顶的车体会骨哦。佮看到一大片的鸟巢蕨，鸟巢蕨就是山苏，你嘛会使讲是鸡母树，还是歪头菜，这是会使煮来食的有名料理，相信大家拢有食过。这么多山苏，我想伊应该袂比台中和平、雪山坑、山苏森林较少。差一遐是出名的电影《赛德克巴莱》摄影的取景地。咱遮也阁是无名无声，甚至也无人发现，也是特别注意。想起来感觉实在真可笑。希望阮这支影片会当互大家看到，其实西社区嘛有属于家己得天独厚的山苏森林。行来到遮，看到第5号救援号码，嘛感觉开始有明显的爬升。光天高山海拔1123公尺，甲登山口的高差只有300公尺，所以行起来袂介困难。尤其这沿路拢是杉木林，夏季炎热会使纳凉，秋冬多云雾会使赏景，真是一条真优质的步道。行来到这是6号救援号码，头一处大路行，这无介好，因为过来一定是爱爬行的，真正的挑战开始啊！加油！自6号到7号，差不多有4处局部路段较惊，需要有所爬行，安尼爬升无算介困难。不过爱提醒山友，上好唔通有一边落山，因为路面若是湿淡，还是拄着落雨，都无安全啊。其实一条山好好伫遐，永远走袂去。咱爬山爱看天气，天气若无好，咱就莫去，唔通赌强，硬讲冒险是义气。
遮的树根满满是，千万唔通甲打落去，一步一步拢爱细字，身躯家举落去，就算做到白，嘛是真趣味。看到此时，后壁也有好戏，唔免怀疑，锁啊救好案，自然就爬起哩。这唔是攀岩，只是小小的把戏，骹步踏好在，步步细字，就拢袂有代志。好啊，上惊的拢已经是过去。佮继续行，看到背后，才有一个大长弯，原本是向西南方行的，即马改向南方行，慢慢啊爬升。不过也是爱注意，浮现的树根也是真济，咱上好是甲闪过。咱即马驶到光天高山的东南边来啊，这拄啊好是9号救援号码，这嘛会使算是一个12路口，正弯。就是要往光天高山，咱转向西北边行，路程差不多7分钟。爬到顶等一下啊，咱也是会搁倒转来这个所在。往西南这条是要去大平山、嘉里山的方向，往东南这条是要去向天湖山。它拄啊是对这爬起来，这个标示真清楚。其实看这个地形对照地图，会使看出光天高山是向天湖山朝向西北方延伸的枝脉。所以，伊的悬度比向天湖山较低，差不多100公尺。这的附近嘛袂少，爱细字行。咱即马已经爬起来小姊妹的量级，视野嘛变甲足开阔的。加油，搁3分钟就到啊！这段岩石较济，局部路面有悬低落差，这嘛有设置救锁啊，等你来使用。光天高山到啊！咦，有人坐伫个大岩石面顶。安尼包含中途休困，总共行75分钟。这个视野袂歹，朝向东北边会使看到鹅公髻山，南边会使看到嘉里山，但是无测量的三角点。来翕一张，搁一张。这是南边靠近山坎的大岩石，会使看到遥远的嘉里山。但是若要翕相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休困将近40分钟，阮离开光天高山。倒转来这12路口，继续朝往向天湖山。这沿路价的冷青草，互阮大开眼界。因为生甲满地拢是，充满绿意。这规座森林又加够悬，毋但是在洗阮的目睭，还阁生出清新的空气，漫游伫这美好的森林。这么舒适，真的会互人无想要转去，就安尼踅来踅去。这柳杉林真的陪阮行到底。这美丽柳杉林，假使拄着云雾飘来直流，一定更加有浪漫的气氛。可惜今仔日无云雾，天公伯也有目睭。今仔日是要互阮看清这的真面目，是何等的美丽。连江则要互阮看伊的雾雾啊水。注意行到这有一个分岔路，咱来照路标指示正弯，因为继续直行会变成是落山的路。当然，等一下啊，咱会搁倒转来这。向天湖山到啊，安尼拄啊好行半点钟，距离差不多1公里。这个北地甲光天高山差不多，但是视野无伊的好。向天高山海拔1225公尺，阮翕相做纪念。南边才有一条路会使通到嘉里山，这是6号救援号码。停留13分钟，阮就落山，行1分钟，转来这分岔路。倒手边是他拄啊行来的路，咱来正弯。往向天湖部落的方向行，直接落山。这条路径比较较低，只有前一小段较平原好行。看到5号，咱落山，这号码会愈来愈细。其实这条路径主要是沿着向天湖山的小姊妹在行，一路下切。以上底的距离行回去向天湖部落，你若只行这条路线，爬起来向天湖山，高差差不多400公尺。单程差不多2公里半，来回差不多要2点半钟到3点钟，应该袂比火焰山较困难，而且伊的坡度比较较平均好行。下车到这，有一个分岔路要特别注意，正弯淡薄仔出家，迄是要往三角湖山的路径，嘛叫做翻湖段。你若无时间准备要三山连行，就乖乖啊朝向北边继续直行。过来看到4号救援号码。这嘛是满世界的冷青草，也阁有直直直的柳杉林。哇，日头阁出来啊！这光影交错，美丽壮观，互人愈看精神愈好。落山
有轻松的心情。这就甲拄仔写完功课同款，释放所有的压力。一时之间感觉无代志做，闲闲闲，所以阮就叫阮妮行较慢的，好好啊沉浸在这美好的森林内。今仔日运气真好，拄到这好的天气，一定要好好啊珍惜。这是3号，有一个小空地，看到一个石条，面顶刻冰山界3字，这有可能是番界。这有小小的视野，会使看转去向天湖部落。哇！看到一块巨大的大岩礁，这岩是圣礁传说，是落在地球的天文礁嘞，真是奇景。阮已经走大声啊！这地看起来敢若要倒的大岩礁，下底刻足侪树枝木条，表面上敢若是要甲拄掉的，但是实际上应该是一种祈福仪式，予伊信心，伊就袂倒。咱就做伙来为塞夏族祈福。经过2号救援号码。搁经过一开始的分车路口，看到大水塔，倒转来冰山口啊！安尼全程包括休困，以登山口为基准，总共3点钟47分。苗栗南庄毋但有老街，也搁有向天湖的爱灵子。今仔日来这爬山，真是真快乐的一天。